嗨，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李翰老师。我现在要来介绍一场比赛这一场比赛是我之前就很爱看的一场比赛。我之前不是讲说我一直要去欧洲比赛嘛，我就是想去比这个的 Master 组。只不过我今天讲的不是 Master 这个组别的，我讲的是他们的 Pro 组。这是 X30 的总决赛。然后 Pro 组，2019年的，非常酷哦，开始。你看这个前几名全部都是英国人哦。前六个有五个是英国人哦。英国真的是一个赛车的大国听说英国的就是赛车就是发展得非常的兴盛。你看 Lewis Hamilton 也是英国人对不对？听说他们政府还有专门的赛车部门，哇，好酷哦，是吧？哇，然后你看，这是职业组的哦。2018年的时候，它只有 senior 跟 master，那好像还有一个 shifter，就是打挡的。好，那不管，我们就讲单数的，只有 senior 跟 master。我记得2018的时候，2019就是 pro、senior、master，它就多了一个 pro 组，也就是这里面都是职业的选手，相当的酷炫。你可以好好看这些职业选手到底是如何展现他的技艺OK，职业不愧是职业，哇！这里面每一个都是名将，前一二名好像是 Thompson 跟 Porter，这个好像都是比赛的常胜军，应该就不用讲了。哦，然后你看，他们是职业的，车子跟的真的都很紧。因为这个车对他们来讲，可能些许稍微慢了一点他们开的车应该可能比这个还要再更快。你看，跟一整排一整条，没有人落队。你看，职业就是职业。很酷，超级酷！这个比赛真的是非常好看。现在第一名是 Thompson，第一圈之后，第二名是 D. McDonald。D. McDonald 现在好像是在跑迈拿伦的 GT3，也都是颁奖台的常胜军，常常都冠军。我常常看 D. McDonald 出来比赛他如果没有跑房车，他下来跑这个。每次几乎都拿冠军，我很少看到他表现不好的，超强的。你看现在第四名 Daniel Kerr，他是2017年的世界冠军如果我没记错的话。然后第六名现在 Colin Bradshaw，这上次有介绍过，他是2020年的世界冠军快冒出头来了。然后你看，现在第八名是 Lorenzo Chavis Nuto 这个两届世界冠军，2018跟2019，现在是他风头正劲的时候他从大概第10名左右出发，你看，你看他最后第几名，很厉害，非常厉害。Lorenzo Chavis Nuto 现在已经到第七名了，第七名。那还有一个很值得观赏的，就是那个现在第九名的 Taylor Barna。Taylor Barna 他现在应该在开方程式了，很酷吧？他去年跟那个 Kimi Antonelli 在竞争，就是欧洲的 OK 的冠军。OK，最后是 Kimi Antonelli 赢了。这些都是怪物，你看，很酷啊！前面六台车，你看他可以这样玩成这样，都酷的，超级酷。现在第一名是 Johan Vartdanen，
这个也是名将啊，应该都不用讲了。你看这个数值有多齐，经验又好，又不会落队，然后又从头到尾在 battle。超级好看，最主要是他们技术真的都到那个层次了，就是控车都真的控得非常的好。你看他们可以一整群这样跟成这样，很酷耶，超级酷。哇，哦， Travis Nuto 来了。啊、就是现在的634、哦、634现在的第七位、哦、哇很酷耶，你看还是一整条跟成这样，真的是职业的耶。你知道在这场上如果跟成这样，那个肾上腺素会有多紧绷吗？你体力消耗会有多快吗？这个比赛比21圈而已，那21圈你可能觉得还好，可是问题是在 battle 的21圈，在 battle 的21圈真的很紧绷，你的专注度，你的注意力啊。 D McDonald 跑到第一去了，太强了，这都太强了，他们可以把车控在就是极限的边缘，还有办法 battle， 超强。你看前面一坨都不知道多少车了、啊、Daniel Kerb 也是很厉害的选手，他现在应该也是开房车比较多，我也是常常看到他在开房车，所以就说这些都是职业的，没有在开玩笑的，没有弱的。哇，你看现在有一个挤到内线的，有一个614，刚刚那个我就讲说他是 Lorenzo Travis Nuto。 你看这换位换成这样，他说现在最快圈是 Taylor Bana。 哇， Taylor Bana 现在跟在就是 Travis Nuto 的后面，哦，挤进去了，有没有？好、哦，这个弯挤进去了，有没有？又进了，又进了。你应该会有一个很大的疑问吧？我以前也会有一个很大的疑问：这个车子这么极致，为什么他们有办法超车，然后还把车控得这么稳，不会失控？但是我现在知道啊，但是这真的要花很久时间才会知道啊，因为以前你车都控不好了，不要讲说超车，或者是你超车就是几乎就是都是很粗鲁的，好，你可能就是不是很细腻的，那为什么他们有办法做到这样？哦，你看又超了一个，有没有 Travis Nuto 又过去了？你看那615也跟着后面一起过了。那615就是 Taylor Bana， 他现在就跟着那个 Lorenzo Travis Nuto， 那他们开的是 KR 的车子，有没有？现在在拍，实际上就是 Lorenzo Travis Nuto 634，有没有？他追到第几？追到第六，后面就 Taylor Bana， 然后他们都开 KR 的车子，因为那时候他们应该都还是就是都是用 KR 的厂车在比赛啊。好，开始追了，追到前面去了。等一下后面啊，他们在跑的时候会有注意看到他们的方向盘、刹车、油门，真的好好看一下，就只有顺畅而已。好，方向盘转就是要顺畅，好，绝对不会是哎呦啊，这都不对的，因为都太多了，它都是很顺畅的，感受着抓地力转，感受着抓地力转，它都是这样，油门感受着抓地力下，刹车感受着抓地力下，都是这样。哦，哇，
哇，他超过那个 Lorenzo Travis Nuto 了，好，超过了。Taylor Bana 也很厉害，你也可以看他等下冲到第几。Taylor Bana 是615哦，好，615。而且要跑这个比赛，你体力真的要很好。以前我记得我第一场比赛的时候还跑不完，真的这样握方向盘，然后握到结束了，比赛快结束哦，比赛快结束变这样，握不住方向盘。125的比赛握不住方向盘，一开始是这样 ，OK， 然后在比赛快结束的时候变成握不住方向盘，真的，然后最后就冲到草皮里面去失控了，就这样子。然后那一场比赛也被套圈。你看没比完赛又被套圈，然后下次我就告诉自己要完赛，就下次就有完赛了，但是还是被套圈，还是被灰蓝旗。那在下次我就告诉我自己要完赛，不能被灰蓝旗，一步一步来，因为没办法，这个东西真的需要训练的啊。但是这个东西很好玩啊，哦，因为这个其实大家是很公平的，哦，差可能就差那一点点而已，对不对？好，车架你自己选嘛，设定你可以自己设定嘛，然后引擎统规嘛，是不是？好，真的比拼几乎就是技术了。所以你看这些车手，没有一个是，对不对？跟你在开玩笑的，或者是看起来不像运动员的，每一个看起来就像是顶尖的运动员，他才有办法跑在前面。现在都在拍 Taylor Bana。Taylor Bana 其实很厉害啊，他2020年的时候一开始在跑的时候，我记得他第一站 OK 就拿到冠军了，那只是第二站第三站好像被那个 Kimi Antonelli 拿走了， OK， 有点可惜，然后后来他就去跑方程式了，所以你看现在的最快圈都是 Taylor Bana 53秒606，而且你要想，他们是在很紧绷的状态下，大家都在极限的状态下驾驶二十几圈，所以你要开方程式 F4 F3 F2 F1 都是要从这个出来的，因为这个就是扎实的训练。 OK， 啊，开这个车真的是很辛苦啊，绝对是很辛苦，非常辛苦。哦，哇， Taylor Bana 现在超到第三去了，你看刚刚还在八九十这样子，现在超到第三去了。哇，然后 Taylor Bana 后面是 Colin Bradshaw， Colin Bradshaw 我就讲2020的冠军嘛，对不对？酷，现在大概过一半了，现在十二圈过了，他现在显示21/12，都是意思在讲说现在是第十三圈，因为十二圈已经结束了。有时候你们看可以这样，不然你会觉得，奇怪，他怎么可能21/19？怎么最后就 last lap？ 为什么？为什么就最后一圈？好，实际上他写十二是已经完成十二圈了。OK。哦 ，Taylor Bana， 哦，超过了，超过了。超过 Daniel Kerb， 一个是 Bureau 的车架，一个是 KR 的车架，然后他有示意说最前面，最前面。 Taylor Bana 说示意说最前面，最前面。在赛车场上那个手势要举好， OK，不然让人家误会大家都开着车，这样就不好了。然后 Taylor Bana 现在应该要追前面的 Dean McDonald。然后 Bureau 车我有开过， Bureau 车稍微比较软一点点，好，它的车子比较软一点点，比较应该比 OTK 再软一点点，OTK 我开的感觉是比较 Q， 比较硬一点点，如果跟 Bureau 比起来，Bureau 就是比较软一点点。那 KR我开的可能也不多啦，就那几次而已。我觉得 KR 车好像也偏有一点点硬，可是我开的那个是变管的，也就是
32跟30接在一起的、哦、不是全部都30的 OK， 因为我记得它有分三个，一个是纯30，一个是32 30变管的，然后就是一个是32的啊，我开的是中间那一个，所以我觉得稍微硬了一点点，印象中啊，但是感觉他的车子是做得很好的。为什么？因为他的极限是让你很清楚每次都在哪里，所以你只要就是很习惯的话，你不管你的刹车、啊、你的方向盘，你在控那台车子的时候，我觉得它都是一个很好让你就是走在极限边缘的车子。啊，现在 Lorenzo Travis Nuto 又超过去了 ，OK， 哦，他现在第五了 ，Lorenzo Travis Nuto 第五了，然后他追击前面的 Colin Brenshaw，Colin Brenshaw 那时候是开 Aspring， 也是 OTK 体系的，啊，啊也是 OTK 体系，但是就是 Aspring 啊，他现在追他，啊，以他们这个程度，就看谁懂得比较多啦，对不对？哈、啊，不管是对车子、对赛道。对油门细腻的掌握，对刹车功力的掌握，还有对方向盘，然后对引擎、对调教、对弯道的功率，他们这些都是神仙打架，对不对？你看到、哦、他们在很极限的边缘都有办法超车，而且都是很优雅的超车，这个很重要，这个真的很重要。希望疫情可以赶快过去，可以赶快比赛啊！因为赶快比赛，我们才可以学到更多的东西。因为每次比赛都会学到很多东西。我觉得我人生两次啊，技术大要进，其中一次就是去就是温州苍南比赛，回来台湾之后，那时候我去温州苍南比赛，我就觉得奇怪，人家怎么都杀得下来，都超得过去，为什么就杀不下来，超不过去？我就很不服，我当下在那边一直试，一直试，一直试，哎，就真的被我试到了。我回来台湾，好、哦，技术就往上跳了一阶，是吧、哦？这是我第一次技术大跃进，哦，真的大跃进。然后第二次大跃进应该就是现在，啊、哦，现在蔡成阳叫我开车，嗯，我现在对车子的领悟体悟又再往前跃进一大步了。跟那时候很像，就是往前跳一坎，我就觉得哦，好棒！我终于知道这个微妙的关系感觉到底是什么，那个到底是要学什么东西？不然我以前我也就是哇，车子拼啊，很晚刹，然后这样钻进去，下油门这样子乱开。我只能讲，那时候真的都在乱开，那时候都在练身体啊。不过也感谢那时候我有一直在练身体。因为那时候我一直练身体，才会就是现在有这么好的回馈可以去学习。不然你看，如果你车子都开不完，比赛都比不完，然后也没有体力，你根本没办法感受车子。感受车子是很重要的，就像我说叫你们要架摄影机一样，因为你要架摄影机，你才知道你做了什么动作，然后才有办法去细修。任何事情都这样，跳舞也是一样啊，对不对？什么都是看摄影机，什么东西都是看你的动作，好、哦，这个非常重要。好啊，现在应该剩两圈啦、啊，因为18圈完了嘛，现在是第19圈，这过了以后就剩最后两圈了。哦 ，Talabana 现在追得很近，他追到 D McDonald， 好，好好看哦 ，D McDonald 现在在前面哦，你好好看他的方向盘。你看，你有没有发现他方向盘动好微哦？有没有？有没有？好顺哦，好丝滑哦，你有没有感觉？而且你要想哦，是在他的这个速度情况下、哦，因为他的节奏、他的弯速、他的刹车、他的油门都配合的非常好，所以他的方向盘会控的非常的丝滑。所以你要做得很好，其实你旁边很多东西都要搭配得很好，你的弯速、你的刹车、你的油门、你的重心、哦、可以好好看。你看你现在都可以看到他在转方向盘，你看他有没有很粗鲁的动作？没有，他就这样。为什么？他一直在感受他的方向盘，他很像是一台电脑，随时在跳
那个方向盘给他的体悟。好，最后一圈的你看有没有19马上跳最后一圈，因为21圈嘛，19代表19圈已经完了，一过线代表20圈也完了。哦，你看现在我紧张了，刺激了。你看后面 Taylor Barner 的方向盘动的反而还比较大一点点，有没有？哇，哇，哇，过弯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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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啊，守住了，很强哎、很酷。那你看现在结束的名次是 Dean McDonald、Taylor Barner、Daniel Kerb、Lorenzo Travis Nuttall、Colin Branshaw、大概前五名就这样了。最后 Taylor Barner 是掉到好像第七名还第八名，因为他前保溃缩了，缩进来了。OK， 所以第二名实际上是 Daniel Kerb， 第三名是 Lorenzo Travis Nuttall。Dean McDonald 真的很厉害，你们有空可以去搜寻一下他的比赛。他只要有比几乎都是冠军，真的。然后他开房车也开得非常好，因为这个就是一个非常扎实的基本功。 OK、你看现在车子只要是排在前面都是 Tony Carr、 Kia、 Bureau、 Kia 对不对？ Esprit 就属于 Tony Carr 体系的，就是 OTK 体系的，是吧？好，所以你看我们车子是不是像我之前就开过 Bureau R 的，然后现在开 Tony Car， 对不对？好、啊、有时候我也会推荐 Kia、Nanadi Kia 的前身、这些车子都是很好的。你看 Pro 都在用这些车子，很酷哦。好啦，这场比赛很精彩吧，对吧？ OK， 好，期待、我下次比赛好吗？我也希望可以赶快出国比赛。 OK， 赶快去吸取点经验回来。 OK， 好，因为 Jimmy 也有跟我讲，好，假设还有机会，好，过去那边比赛的话，还有讲几个车手是很厉害的，我也很想跟他们再交手看看，很希望可以再去温州苍南一次，然后再跟这些很厉害的车手再交手一次，好吗？ OK， 好啦，那就这样了，好，拜拜。